斯卡罗见瓜，海边的落山风不时甲阮讲，太平洋后头厝才是阮的故乡。乌水沟的光亮庄，暗流小青，命运的大船跨踏伫7000严的海域，无张蹄讲起台湾历史的小狗影，无辜的落梅雨，撞着无爱插杂的牛仔绿，毋是连回了风波，嘛毋是雕翼狗，运命的大嫂就是遮尔啊拄好，亲像文明的扫帚星，跋落去捕捉坎坷的山沟，土牛地界和南投刺插的海沙坡，延长历史的串流。海影还甲阿独啊起毛摆，顺续甲自尊的顺航驶入来。毕吉林毕竟毋是麒麟，讲是化解一场误会战争，所谓的上落，拢歹掠人掠声的蔷薇。李先德敢是歹积德，南家之名列甲出火，终其尾毋是山明海誓，无乃会煽动日本兵吞踏牡丹社的祖陵。大尖石山的意志悠远坚定，港口客有足也袂坐清，阵阵的苦劳，敢有才调互漂流的灵魂落叶归根。草干桥无效，酒惨落毋惊，山岛经钱火扫凊，拢无咧准文。军舰大炮的开口，食人教教。祖陵伫高山悬顶怨叹，黄昏踮大海面前哭惨。毋是出草，是出征。斯卡罗的火焰是用袂完的火炮，得箭是惊天动地的机关枪，咻一声射破100年来的电争。嘉里山的筋骨变硬正，统领部的考官无底小透。风声伫深山那内起舞起处，梅花鹿踮草坡四过走跳。早起的蒙雾是海洋咧悲伤吐大气。尾暗的红霞是天星坠落的废水，文明的偶然接起点倒数星团，敢若南湾海岸的旋流搭，互海影愈甲大空细离，母亲的土地嘛流血流滴，空脆的坚皮，时间的坚冻，都市上深的伤痕，敢会阁翻动发红浮人？伫落索天顶归群的山后鸟，摆出架势好格调，中路的法术和竹林的高调，安搭遥远的祖陵，拜候10个山骹海边的龙桥，险坏海鸟像要出征的勇士，唱出骁勇无敌的战歌。海影是战车，影手是铁甲，千军万马踮大海滚甲车拼，山风一直吹，海影继续说，历史的代志留互子孙去传说。愈来愈悬的日头赤影影，18社的族人共调性命。海边的落山风不时甲阮讲，太平洋的后头厝斯卡罗，就是阮的故乡。